觉得盖亚法会怎么处置这个拿撒勒的耶稣呢？哦，他和跟随他的人都会受到应有的惩罚。你也是和纳加利利人耶稣是一伙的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他和纳撒勒人耶稣是一伙的。我发誓，我不认识那个人。你肯定是他们一伙的，从你的加利利口音就能听出来。如果说谎，我甘愿受诅咒。我不认识那个人。你在今日鸡叫以前，你会三次对人说你从来不认识我。带走拉多审问他，带他去见米拉多。超级妙妙书第二季热销中。